口记得要来乐生活耶！说一声恭喜，贺新年，迎接美好的新一天。人人在门前贴春联，欢迎春将到。嗨，大家好，我是莉莉，享受快乐生活，请就在乐生活西餐厅呀。我们餐厅就在林口，它有什么呢？有 band 现场的 band， 然后灯光美，气氛佳，美食一级棒，一流的。希望大家能够来到这边，享受美食之外呢，让你有个好听的一个表演。在家里唱得不过瘾吗？请你来这边，可以让你唱得过瘾，吃得过瘾，享受更好的美食。到林口记得要来乐生活耶！不管距离有多远，好朋友在身边，我们约定这一天，大团圆，大团圆，手牵着。台长呢，在这边呢，一定要特别介绍我们这位弟兄啊，这个胆子真大啊，不是这个行业也来敢开餐厅。那最重要的，为什么呢？我们要请他来讲这个故事。我们开华爸餐厅是领受上帝的呼召。那我们为什么会取华爸餐厅？就是耶和华是我爸爸，因为在中国，在台湾是一个缺乏父亲角色的一个地区我们取华爸餐厅是希望在天我们有耶和华是我爸爸，在地有爸爸成为我们的一个领导，成为我们的核心价值，所以我们取为华爸茶餐厅。我也是台湾餐服的联谊会会长。对，那我们希望那个福音进餐厅，福音出餐厅。借由这样的一个造这模式，对，照这样的模式推广出去，然后成为教会的前哨站。那我们餐厅不是教会，我们餐厅是一个让接触的一个平台，借由这样的一个平台，让人能够认识主耶稣基督，把这样的一个福音带出来，让教会成为我们的后盾，也把人带进教会。所以这是主的恩典。阿妹，谢谢。大团圆，大团圆，不管距离有多远。让更多这边土城地区的百姓可以得到神更多的祝福。那我们就是特别聘请香港的主厨来帮我们做这样的香港餐点，所以道地的对，有香港味道的，所以不用飞到香港。来到土城，对，在台湾土城就可以吃到道地的香港美味的茶餐厅的餐点。那这样的引进，希望可以让土城的百姓不用大老远跑到台北市，在地就可以享受。不仅把自己的肚子填饱，还把心灵也填饱。对，心灵也对。所以我们姊妹呢，她这一次的任务可是非常的重大让这边的社区的身心灵的人都成长阿们。好，谢谢。